到鹿港了，出来走走看看。从台中高铁站搭台湾好行到鹿港站大概35分钟。Dari stasiun台中ke鹿港 sekitar 35 menit。我们继续走，想要走去鹿港老街。哇、wow, ada becak, kita naik becak yuk. 有三轮车，我们坐三轮车吧。Di sini termasuk tempat wisata ya.Yang melestarikan bangunan-bangunan kuno ya. Juga ada kuil-kuil yang lama ya, ratusan tahun. Ini juga melestarikan pasar lama ini untuk para wisatawan.这里有点餐机，好方便哦。我的阿坚来了，关塞，啊，王爷祠啊，啊，这个是他们以前做贸易的，他们也当官，也做贸易，啊，好下来看一下，这个会很多年哦，这个，好几百年了，那个我跟你说，他乾隆年间当官，你看他们家现在。在马绍尔共和国的最副总统，他们的后代，啊、哦，你看，他们从那里啊，这个以前这里是他们最大的贸易商，哦，你看他们从啊乾隆年间做到道光年间，嗯哦，你看，这个是他们的，哦，一年西水。啊、最高马绍尔共和国的副总统，哎、哦，现在是疫情不让我们去了，在这里看一下就好了。我都一直在保留啊，你哦。哎，啊，你个底下个人多？嗯，因为后代的多。后代的多。哎，因这件哦，本来是那个来话讲，迄、那个土堆捧起来的所在哦，嘿嘿，以前是海的。啊，是啊、哦。以前海了到这里。啊，那个他们的船在前面下货，嗯，哦，啊，较早中部七管区拢爱坐啊挂河登去卖，伊去大陆载货转来，啊，大陆来坐啊挂河登去卖。这条就是广妈祖庙的啊路啊，哦，啊，这里是我们鹿港最重要的地方，好、啊、来，从这里面进来。
掉了，好像蚊虫似的，蚊苍蝇。你看，它蚊开路过哈，啊，这里面很多人，他家里都有出老师，啊，出做官的人。那个谁啊，那个有个这个庙在四喜梁，有没有听过？没有，没有听过。啊，你这是表示你也做足少好嘞。有听过，年纪都大了。啊，四喜梁，你看我现在穿个蓝晒衣来去。四喜梁，他在国务部长。我嘛，我六港人啊。哦。啊。他在华务部长啊，哎，六十岁了，哦。这个就是以前大陆过来的船，啊，船，他在船是江堆对不？将这个石头放在最底下，这样这个叫做压舱石，对准到了，哦，压舱的石头。这家，按个传统风格，这家都是以前华务部长的印刀了。哦，哎，古厝哦。啊，因为古厝，啊，因即马都拢已经华务部长嘛死了，啊，因为孙阿龙去卖别位，啊，拢平平的。哦，拢无人带啦，拢平的。这个皇帝盖的妈祖庙的旁边。对啊，对对对对。有啊，头都有看。啊！啊！你买额头？我无啊！我要等车要放你倒啊！免啦，免落来啊！你无爱落嘞？免啦，无爱落，无爱落，反正。这个你无爱，你去庙里行是行是灵嘞？唔系，我唔爱行。哦。这个庙是皇帝盖的。那另外那个是还两个月去的，啊，这个皇帝去的。哦，啊，乾隆皇帝，啊啊，皇帝盖的妈祖庙，我看到四喜洋多少次啦？啊，四喜洋，伊个是金木最中贵，啊，伊是迄个救国团的主任啦。嗯。啊，伊两个嘛无输的。你看这个皇帝盖的庙。啊，特别在这里有写的啊，文武百官到时下马，有没有看到？嗯。啊，看你有没有爱翕无？有啊有啊。有翕下来。嘿，当然爱翕啊。边下怀疑，看来用字迄个是万年的。哦。哦，万先生的文字。这里以前就是码头啊。哎，这下他在北头，啊，他在北头，这下游艇啊、船船啊，啊，以前还就是来到这里，啊，就是当这个最红台跟头前那个港湾原因的，啊，海沙跟海水挡水进来，啊，这里是码头，这下国家啊，怀疑这下呢。头咧落船去，大家拢啦，船下来就压了，啊压了，一只搁一只一直压着无，压到尾啊腹肚枵，啊咧食物件就足紧的，啊大家拢讲来枵鬼了，有咧腹肚枵咧，乌乌饭咧乌足紧的吼，我看一下，要得了就得这里，这个国造的海景呀，
阿红不是说雪花，哦，对啊，这他在头的前面两个年味了。这里第四村了。这个就是用花草艺术的，啊，画图啦，做筛头啦，哦，那个做湖水印的。这里的艺术家画的，嗯，画这张50万，哎，画头一礼拜就好了。哦，哦，你看我们鹿港以前都是做那个做茶的，嗯，所以叫那支口刀啦。鹿港有一个上大的啦，啊，内面有。阮阿爸是老师傅啦。老师傅对啦。哎呀，无退休啦，70几岁啊。对啦，对啦。啊，阮落港有一个木工工会，啊，就是廖帅，帅老岁啊，廖帅迄啰，算安怎站，你都咧用装潢，啊，你都无一定的雇主，哦，对无？嗯。啊，伊就互你加入工会。这条街啊，远落去衙门。嗯。衙门，你听有无？衙门。衙门的野门。嗯、啊，以前在很热，也就排人住在门岸的所在啦。啊，啊，我报你看，这里有那个五鱼的羊呀，这里。哦，足水呢！啊，足水的啦。多嘛水。来啦，这里，我要过来看一下，你干那看水看无？来，水看咯。这里有个海绵宝宝，有没有看到？海绵宝宝。你看我，跳起来红点的你有无？啊啊啊！啊，这里有个派大星。嘿嘿嘿，有。啊，这半夜星，我问你把它摆起来。这家很有名，那个谁啊？那个像那有海绵宝宝哈，那个派大星。海绵宝宝嘛是卡通影片，卡通影片嘛是喜剧的一种。嗯。啊，你听我。那是现代还是汉？现代啊，现代的喜剧的一种啊。哦。啊，他是戏神，所以。啊，不管做什么，啊，也是细心的。你看，我们的细神，虽然的时阵，啊，无那么低，啊，你看，来看这里，他因为出生的时候，啊，面乌的，啊，人家讲，这个小朋友哦，是坏东西来转世的，嗯，啊，无那么低，爱老母哦，嗯，讲我这我的囝来变阿尼啊，啊。因为是大个，我这囡仔买地啦，这阿伯唔好啦，啊因老母就甲抱来等点田花边啦，啊个等下了后，因老母定定走来边下咧看，啊有一间来看的时阵哦，看到螃蟹吐我咧个肚啦，吼伊就嘴大着无，甲等点咩，迄路，啊会嘴大，螃蟹吐我咧个饲啦，啊一寡鸟仔搞物件来咧个饲啦，哦，啊因老母看起来舍不得啊，定个抱长饲啦。好好好，你看，啊，我们的神明，你看，注意看，我们的神明画着螃蟹。哦，你看，就是这样为了，哎，感恩螃蟹救了他。哦，哎，到了，大概因为一些坏东西来转世的，无人感觉一生，哎，都断了，啊，一阵去做兵了，
整个这边，啊，这个这边的中间哦，都要拄着安乐山造反，啊，伊都要无敌无敌是救着皇帝啦，皇帝去往阿姑，啊，都要兵荒马乱的中间，所以救着皇帝，啊，皇帝甲讲哦，你真甲我放去，啊，咱当时才阁见面，啊，甲你约个日子要见面，煞乌天暗地啦，他本来信雷啊，雷公的雷啦，啊，迄天拄好好哦，乌云遮条嘞。洪兄，他看到一粒蚕呢，就直接称呼他为田都元帅。啊，我本来以姓吕，有些吕海清呢，啊，吕海清。啊，洪兄叫伊放回了，啊，尾啊，搁再甲伊相逢的时阵，啊，洪兄就甲问讲：将军啊，你唔知有啥物嗜好？伊讲伊喜欢吹箫啦，哦。啊，洪兄甲伊见面讲：啊，无咱来造个业，大家高兴一下。哦，就点啊，走一个个啊，欢喜啊，哦，啊，走诶，他本来他就在歌仔戏，有时候歌仔戏叫伊去点啊本宵啊，哦，啊就称呼直接称呼他为戏神，演戏的神，哦，啊，点啊，小娘，阮家本来电视有一盆花哦，是三立电视诶，啊，这个就是三立电视要冒着命打虎山外，他还是化成螃蟹脸。问回民族，为了感应他，在下面三百号人，哦，他这棵花都好漂亮啊！一棵棵都水的啦，哎，啊，颜色嘛拢都水的，哎，啊，从。龙边进啊，虎边出，啊，是啥个你看？嗯，龙边进，入龙门出虎口啦，对，虎边出。都在做前提，又不塞，啊，做前提的工作，嘿，辛苦的，因为内底较早咧剁头壳，四周两砖新门过条咧，惊怀屋壁出来乱人。啊，无切切切录音。
火车一起堵车。嗯。现在咧维修啊，内面也好好啦。哦，也维护啦，那是对的啦，嘿啊。啊，看你有我卖卖鹿港的名产无？卖、啊，卖。嘿，阮厝的无人，无人食。啊，下车。嗯。扮演诶，啊，代表儒家。中间有一个八卦形的，我，迄代表道家。啊，上后边阴阳诶，啊，代表佛家，儒道释三教中一家，哦。嗯。啊，这个里面啊，有个八卦藻井。八卦朝廷就是这样，哇！啊，这哎呀，八卦朝廷是热闹的。啊，如果以前那个地方是戏台，演戏的地方，啊，200多年前没有麦克风，就是靠那个八卦朝廷在唱戏的时候会产生共鸣。哦，那个很珍贵。啊，现在在维修啊。维修嘿。的鼻，牛的舌头，我们鹿港最有名牛舌饼，嗯，啊，好嘞，啊，啊这个晋主公，这个晋主公也就是啊龙山寺这块土地的主人，哦，嗯。山娘娘吗？在保佑啊，女人、小朋友身体健康的啊。这个达摩祖师啊，这个梁武帝，梁武帝啊，一马十八罗汉的啊。你看，这里还有这个婆婆，那边降龙，这边虎符。哎，这好，为山顶落来，半路吃到一个女生，爱情的女生，头发后面有个华山，哎，人家来怎么吞落？啊，华山总会卡住啊！哦，这家伙啊，你有没戏？足艰苦的，啊，遇到了降龙、降虎啊，虎虎啊，虎虎就拍一个弹簧鱼的，啊，从个金老虎的嘴巴里去，啊，河水规规了哇，那就趁着这个时间赶快。你去拿这个蒙蒙的那只华山，给我救出来，救了他的命。好、哦，啊，我们再继续讲。好来，啊，这个我们鹿港龙山寺的后殿，啊、哦，大老婆的，好来，从这里来。本来哦，小朋友在边啊看了看，惊够跑了，哦、对啊，起来，啊，大家当做实验室，钱一直打，啊，无办法。够是万边啊。无啦，够还是嘛是龙山寺可以。好来，这个释迦牟尼佛，好、哦啊，拜拜。释迦牟尼。
来，我这个药师傅，药师傅啊，咧拜啊，恁厝里的四大人，家己身体健康的，南无延寿消灾药师傅啊，应该蛮好啦啊。嗯1600多坪的，啊，连后面。下雨，下到了这个，你看，这个石头都跟着雨点凹的路哦，啊，常常下雨，下个阿尼亚了，哦。树叶的痕迹了，哎，滴那个滴水穿石的，哎，哦，好，哦，这个钟，哎，这个才有酒，这个快要200年了，哦，这个200年、啊，你看这个有写咸丰9年，啊，曾经被日本人没收。要提灯用做大炮，啊，结果压倒去了，啊，官司打得甲弄了，啊，伊是无啥通处理啦，才阁，阮才阁啊讨倒来，啊。哦，是哦。哎，那个是用那个铸铁，铸粉刷的，嗯，啊，粉刷落做起来，嗯，那以前100多人做起来，以前做成这样不简单呢。起码个技术做袂起来。这就是这嘛，差不多这。啊，我讲八卦朝前。嘿，八卦。八卦朝前，嘿啦，跟美卡的花哦，也回音。嗯。啊，以前就是在这里啊，这个八卦朝前在这个地方，这个上面。哦，就是那边。啊，现在在维修啊。嗯。它以天干地支流气耶，哦，嗯，所以结构都很复杂。你看，伊个迄杯啊，拢尖尖的哦。哦，迄尖尖的就是天干。天干。一楼，一层四级，两层八级对不？啊，管这个再翘起来。嘿，翘起来。天干啊，有12根的木头，12地支。哦。这边6根，前面的6根。哦。天干地支。哦。好。风粉刷真大，啊，它就是用这样，啊，在减低风沙的阻力，哦，降低风。我们鹿港啊，以前就很多这种树，这种叫那个啊芦花树。芦花树。以前我们鹿港芦花真多，圆柱鱼嘛真多，啊那个芦花嘛真多。啊，芦花就是吃这个物件。哦，啊，海螺我到尾也去哦，迄个。迄树迄摇的摇啊有毛呢。哎，对对，啊，这个啊，伊嘛有籽个。这个树啊的皮哦，在咧做门票，果树。哦。在咧做咱这鲜花的门票，用个。哦，是哦。啊，迄是螺树。哦。啊，较早登山公，登山过台湾，起码规定拢啊，查甫的无查某的，啊，一过来。到尾啊，大家拢娶当作原住民的女儿，嗯，所以所有的台湾人拢有原住民的血统啊。哦。啊，这个就是那个全国最老的妈祖庙，哦，啊，你看这里有写1684年339年，啊，来这里的，嗯，
你敢有要你去阿摆，你再帮我看一下着。系啊，安尼就好啊。好，哦，你看这里有写开台新安宫。哎。哦，你看，这九七巷是安尼啊，啊，山来山去，拢咧山峰不山，黄风沙。哦，你看，哦，弯来弯去，啊，啊，这风波沙就是爱弯来弯去，就袂安尼风沙对面吹啊。像迄迷宫安尼啦。啊啊！啊，你看，啊，这间就是古早的迄个街长的宿舍。这间三百多年哦，你看这个砖头这么大块，你唔捌看正安大地？哎，啊，龙来头安尼啊，这个特别，这个就是用啊糯米石灰。跟黑糖做的，对吧？这已经三百多年了，也够赚的水了。哦，糯米石灰跟黑糖，黑糖啊，按锣敲才会点了。以前没有水泥啊，就是用这种方法。哦，以前的人的那个脑袋真的好厉害。哎，你看，这个一块，哦，这个龙安尼啊，哦，嗯，对。啊，这个，看我楼又上了，您下去，在这里这些，那个真的做得很漂亮了、啊。哎，对。这棵杨桃树已经300多年了。哦。啊、这个杨桃树不好吃的、啊、这个延伸虫坐山呢？哈哈哈！我都。啊，我无要茶给你啉，歹势。啊，你要啉茶无啦？我啦，我只有咧。百多年咧，恁国家扶持啊，但是说办不成，政府无建议啦。火车头而已啊！啊，真巧，阿怀去掉了，我们背掉了。哦。你就一定要过来，啊，无车头先来摆一下，先让侬摸过来。啊，摸过来维持的时候，啊，拄到岔路，啊，大家就叫新闻到保庇，啊，反正都好平安过来。所以台湾拢是在咧拍电影啊，啊，拍迄个电视剧，啊。这个嘛两三百年了。哦。好。哎。啊，这个规划特别不一样。这个斜斜的这个哈、哦，这就是爱家的邀请才会当落去啊。哦。这个要邀请你，才会当落去。啊，这是欢迎光临，但是代表啊那个要，因为这里面以前是书院。书院袂使好随便好，你走哩，袂使好囡仔去学白走哩。哦，这个叫要邀请你才可以进来。哦，以前是这样。哦，你看，我们的书院有出过啊那个进士，所以前面有一个啊有那个礼仪，还得脱罪。代表我们这里有礼仪要过龙门，哦，这颗进士，哦，
一个金门，我去金门也是有看过这样这样的那个建筑。我一间啊，是无同。哎，无。金门。这个这边就是关公的庙啦。好啦，我们就进来。这种古迹啦，尤其那个古迹，这个最漂亮。你看那个教室桃，哦，对对对，哎，对，那个是那个年代做的，嗯，啊，哎，那边也是很漂亮哦，那边啊，他的啊，哦，那个教室桃做的很漂亮，嗯，哦啊，顺便那边再拍一下那边的教室桃。伊这立体的呢？哎，这有意思的，迄是咧，迄教室头是三国时代的迄、那个代史啊。这间古刹，去我政府占起来。政府占起来做兵安营，啊，伊遐国民党恁妈来的时阵哦，啊无倒大，伊叫怎占的？啊，您看，啊，那边是哦，你注意看，那边有个红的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嘿嘿嘿，那个叫茄兰，茄兰的是关公了。嗯，这个叫韦陀，哦，他是观世音菩萨的左右护法，嗯，哦，咱就像你去观音庙敬妈妈一样的，嗯，关公爷，啊，人讲下坡要去拄着关老爷，哦，他日行千里，夜行八百，哦，哦，以为哦，就水呢，哎，很漂亮，做的人功夫好啊，你看伊的体格无？哎。那个肌肉，啊、你看那个肌肉，你看，哎，他就高醉了，嗯，啊，恰好的，你看，也要养巢，也要喝水，哦，嗯，就是的那个，你看，也那个肌肉，哎、肌肉很结实，哦、结实，哎、嗯，很生动的，哎，他就老水，很厉害，这间，我这个较早是叫海边较水，哦，嗯。啊，海边啊，卡萨起来带爆海边啊。好，我们就从这边过来。来，啊，这个古刹，这来对爆海学生拢食一口井的清水啦。哦，是哦。嗯。啊，才前后啦，几落百年哦。啊，这就是迄、那个，就咧做迄个文昌鼻的迄、那个料啦。啊，人咧刻文昌鼻，拢用这个来做。好来，从这里进来。啊，这里面是文昌帝君。好了，跟他拜拜。啊，这那可喜宴哎，文昌帝君。哦。就我本身介入他们的事，你看，这差不多。啊，250米左右啦，你看，再往下，这有些象牙木，啊，
本来唔知啊，后尾来才知。有一个清华大学的教授来看到，哇，全农场那空车啊，佫无人，无人迄落啊。中华管政府听到这消息，进来摆啊干。哦。结果像即摆这个树啊，真多啦，但是这两三百年也真少啦，几乎没有啦。对。啊。这就是。较早这就是做兵啊，兵啊咧困的所在，这较早。病啊！哦，所以你要好奇啊，对面几多间，他说病啊在困，啊，所以啊，政府会将蛇啊列入做病啊营，看蛇啊都有在困，哦，来，哦，这拢电视才看得到的呢，这、我讲电视啦，看电视才看得到呢。哎、啊、呀、啊，这拢不啦，这不啦，这嘴。是哦。嗯，你看，啊，在孔子家的十大弟子的新书牌啊，哦，自称孔子，自，哦，大成自称先师。先师。啊，啊，在伊的十大弟子啊，啊，常常都有人来咧拜啊。嗯。啊。菩萨，干了往生处啊！哎，啊，都出来去，啊，出来去给他们看，啊，就是啊，马上看出来啊，哎，你这是鱼缸啊，是鱼缸，鱼缸，鱼缸哦，有鱼缸，未歹啦，啊，有头路通找开也无啦，哦，没了，像阮。我就改去找头路嘞。哦，改就改去吃鱼呗。啊？啊，你吃鱼嘞？啊，无我嘞，无我嘞，啊，我来这吃菜，我就来打。啊，会啥哩啦？哈哈哈！免钱，你若要打，啊，你一家一家来取水教学。哦。啊，到尾啊，政府有钱咯，唔只系怀土的卡卡二十五起算啊。嗯嗯嗯。啊，以前政府无钱啊，啊，就是用乌甩土，啊，因为一家一家做土甲厝。嘿，啊，最高兴。嗯。哦。啊。哦，对。这条老酸鱼啊。嗯。这污染嘛吧？那你青色的，啊，一定管那些污染嘛？啊，这酸青石啦，安来酸青石啦。嗯。三百年的历史，嗯，妄想，啊，即摆阁重新招商，要阁叫人来咯，啊，即摆一寡唔知影的来，啊来就阁现钱，就阁卡条嘞，啊，伊个起价数，哎，跟那个总统一样的，嗯、啊，本来这里还有一个进士的家，啊，进士给他休困，啊，这咯。中信金控嘛，今仔日休困。啊，伊有只就是做汉奸的，偷窥台北城户日本人入来，大家咧骂伊是汉奸有无？啊，啊，伊即马刚才啊，即马就是今仔日拜伊休困啦，无来面试阮入馆啦。啊，牙到尾啊，迄阵的哦，毋是牙牙就了啦，一台过一台。啊，时间拢足赶的，啊，夜了，搁一台来，啊，入去就是幺零车，过入去就是土豪车，哦。
咪咪来来，没有放哦。哎呀，没有。哦，你要撞小鸟、哦，你要撞小鸟、哦。Makan mie sua kental, 吃面线糊。加辣椒更好吃，当把三把了。
对。Sudah sampai di stasiun, pulang deh, yang hujan lah. Tada, bye bye, 谢谢, sampai jumpa, 再见。期待大众的。